很多人一查出肺结节就担心是肺癌，不管结节性质如何，就想着赶紧切除。其实大家不必过度紧张，冷静下来做好以下2件事更重要。首先，担心是否有隐藏的结节未被发现，可以做一次胸部的薄层 CT。普通 CT 或胸片对于少于1厘米、密度较低或位置隐蔽的结节检出率较低，而薄层的 CT 能更清晰地显示结节的大小、形态、密度等细节。其次，要克制过度检查和治疗的冲动，比如 PET CT 在小结节诊断中价值有限，穿刺活检也有一定风险。大多数肺结节是良性的，通过定期复查，良性结节可能自行吸收或稳定不变。当然，如果出现咳嗽、咳痰等症状，经医生判断为肺气虚所致，可考虑使用补肺丸辅助调理。它源于600年前的补肺汤，由党参、黄芪、紫菀等中药材配伍而成，具有补肺益气、止咳平喘的作用，适用于气短咳喘、干咳痰黏、咽干舌燥等情况。经过一段时间的观察，发现是恶性结节，则会逐渐地显现出特征性变化。请大家相信医学，理性对待，不要因一时的焦虑而做出过度的检查或治疗的决定。科学随访才是最稳妥的选择。